國際大事件，國際大事件。第一，電影被指種族歧視。第二，正同運動會拒中國選手入境。第三， AI 教育衝擊。第四，前 FBI 局長遭起訴。第五，佳造王堯再引熱議，中國觀。第六，分析為什麼阿聯酋退出 OPEC。第七，分析新一場的金融危機或正在醞。第八，三星繼承權之爭內幕，被忽視的場。世界同香港息息相關，你哋知啲咩話事？話緊就是啦。記得 comment 同 like，share 俾你朋友 ，subscribe 訂閱頻道，follow 有乜料。小料二人每日為你篩選最新最貼地嘅資訊，下次見。